和男友5周年纪念日，陪在我身边的却是闺蜜和妹妹。她说公司有安全事故不能陪我。知道。等下绕道去那家纪念日餐厅，转告沈念安，厂区突发重大安全事故，我必须连夜留守处理。今晚的5周年晚宴，我赶不过去。顾总，沈小姐期待这场纪念日很久了。苏冉心心念念追逐极光好几年，今年才遇上1年1遇的最佳观赏窗口期，我无论如何都得飞过去陪她。沈念安向来懂事温顺，和苏冉长久以来的心愿比起来，她这点失落根本不值一提。你把准备好的纪念日礼物拿给她，再去跟她说一下。明白了，顾总。姐，你今天这身衣服真好看。哎，你坐这边，这个蛋糕好好看。哎，姐夫什么时候到呀？我都等不及要拆你们的纪念日礼物了。应该快到了，他早上跟我说会提前下班过来。姐，我去开门，今天你是主角，你在这里坐好就行了。好。是姐夫来啦。顾总呢？他到哪儿了？沈小姐，顾总临时接到公司紧急安全事故，需要立刻赶赴现场处理。今晚的5周年晚宴无法赴约，这是他提前备好的礼物，我代为转交，后续他有空再另行约您补偿。别不开心啦，工作上的意外谁也预料不到。与其坐在这里干的难过，不如我们去城东游乐场散心。给你的，排了半小时呢。姐，你刚才是不是闭眼了？还好有江桥和月月陪着我，知道我心里难受，处处都迁就照顾我。顾慈哪里是处理什么安全事故，他特意请假飞北方陪初恋苏冉看极光，才故意放鸽子错过纪念日。不就是陪初恋完成一个心愿而已，看完极光他还是会回来跟我姐结婚的，多大点事儿。今天我们好好黏着他，把他拖到天黑，只要今晚不被撞破，这事儿就能糊弄过去。原来他们根本不是心疼我，他们知道，只是联手帮顾慈遮掩真相，唯独把我蒙在鼓里。爱人变心，至亲联手演戏欺骗我，这场所有人都心知肚明，唯独瞒着我的闹剧，我不奉陪了。姐，你怎么说走就走？巧巧排了1个小时才买到烟花票。我们就是随口聊了2句，你听话怎么只听一半？剩下的一半是什么？苏冉前年雪崩后一直有心理阴影，医生说重返极光观测地有助于康复。顾慈陪他一趟怎么了？所以公司没有安全事故。顾慈还不是怕你多想，他回来就要向你求婚了，你何必为了这点小事把5年感情弄得这么难看？把我从黑名单放出来。阿慈，快来，天边好像亮了。安全事故是真的，只是处理完后，我顺路陪他过来看看。从南城顺路到冰岛。沈念安，别抓着一句话不放。我没有抓着不放，我已经放下了。你发来的消息我看见了，你失望可以，生气也可以，别拿分手试探我。念安，你先让他陪苏冉把疗程做完，有什么等他回来再说。顾慈要是真喜欢苏冉，哪还轮得到你5年3天后我回来，北京系统的发布会也在那边，你把最终演示稿整理好。顾慈，我们已经分手了。你只是气头上，别让我回来还要收拾你的情绪。好了，顾慈都解释了，走吧，烟花马上开始。
原来早就计划好了。顾慈，你想拿我的东西去讨好你的白月光，那就试试看。沈小姐，顾总说这是周年礼物，希望您消消气，下午能准时参加发布会彩排。和我3年前生日时收到的一模一样。替我谢谢顾总，这条请他留给更合适的人。沈小姐，顾总还说了，北京项目到了关键阶段，您最好不要把私人感情带进工作里。替我也带一句，别把别人的心血带去讨初恋欢心。你怎么提前来了？不提前来，怎么知道自己的位置已经有人坐了？这只是公关宣传策略。苏然是雪邦幸存者，用他的经历做故事，媒体才愿意关注。真正做出成绩的人，不需要计较署名。当年是你被前公司辞退，我求顾慈给你公关总监的位置，如今你用我教你的危机公关来处理我。彩排开始吧。海报是谁定的？苏冉的故事更有传播价值。发布会后，我会在内部通报里写明你的贡献。念安姐，你别怪阿慈，是我觉得北京这个名字很亲切，才答应帮忙宣传的。那是北京系统第一次运行成功时烧毁的处理器，你手上的东西是谁给的？一条旧绳子而已，他喜欢就拿去了。那是我的东西。念安，别当着全公司员工的面让所有人看笑话。姐，你先下来吧。苏然姐只是借贷一下，你没必要连这种破烂东西都计较吧。北京系统的核心模块属于我，从今天起，我正式宣布撤回授权。你所有研发都在顾氏完成，知识产权归公司。最初版本写于我加入顾氏之前，原始代码和著作权登记都在我手里。姐，你疯了！公司为了这个项目投了几个亿，你现在撤回是想逼顾慈回来哄你吗？我只是拿回自己的东西。你舍不得，你陪我熬了4年，北境就像你的孩子，你不会真的毁掉它。彩排继续，把沈念安的后台权限暂时停掉，等他冷静后再回国。沈小姐，走吧。等等，手稿是我的私人物品，给我放下。沈小姐，顾总说苏小姐要在发布会上讲研发故事，需要实物了解过程。她想讲故事，让她讲她自己的。姐，你别再闹了，行不行？这是爸留下的字，不就是几张草稿吗？电脑里都有备份。爸要是还在，也不会看着你毁掉顾慈的公司。念安，北京发布成功后，顾慈会给你5%的分红，你现在乖乖配合，大家都好过。你们早就知道他要把署名给苏冉是吗？顾慈只是欠苏冉一个交代，北境本来就是顾慈为了他做的，你只是负责把他的想法实现而已。苏冉明早要接受采访，手稿给他。顾慈，你知不知道那些纸上有我爸留下的最后笔记？
我让人修复。有些东西修不好，那就重新写。你是专业工程师，没必要拿几元旧纸为难一个病人。顾总，媒体已经知道苏冉是项目发起人，手稿送不过去，采访会穿帮的。把手稿拿走。等发布会结束，我亲自替你要回来。你拿什么替我要？项目结束后，我陪你回老宅住几天，再把伯父的书房恢复原样。老宅怎么了？你们动了老宅，那是我爸留给我们唯一的遗产，谁签的字？顾慈答应给我一套新房，是我学你的字签的。可顾慈说，只要北京成功贷款，马上就能还清。念安，这件事我回来解释。现在先把授权卸了，否则银行提前收贷，老宅保不住。我不签，老宅和北境，我都会自己拿回来。媒体扒出你和顾慈的关系了，现在都在说苏冉插足，你必须出面解释。解释什么？就说你们早已和平分手，冰刀之行与你无关。姐，顾慈在老宅等你，银行的人也到了。你今天不签长期授权，房子就要被收走。走吧，我倒要看看他们把我家改成什么样。书房改成婴儿房吧，以后结婚有了孩子也方便。这是我家。他只是随口说说。姐，顾慈买下了另一半产权，以后你嫁给他，这里还是你的家。苏冉姐只是帮忙看看装修。树根坏了，留着有安全阴险，我会让人种新的。我的手稿呢？媒体需要实物，发布会后会还你。对不起，念安姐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有玻璃，别碰。一个旧摆件而已，我给你买新的。顾慈，你追我的时候也是因为这个吗？原来我只是他的影子。过去的事有什么好计较？顾慈后来陪你做了，不就说明他选的是你吗？阿慈当年只是太想我，才会找一个性格相似的人陪着。可他对你也不算坏，念安姐，你别逼他承认了。他说的是真的吗？发布会马上开始，先签字。姐，苏冉有病史，不能接受调查。你是专业人员，最多停职一阵。声明发出去，舆论很快就会平息。你爱了顾慈5年，总不能真看着他公司上市失败吧？念安，签了他，老宅的贷款我马上结清。
等事情过去，我们照常结婚。别赌气，你不会走的。拿去发布。是。顾总，北京系统授权失效了。72小时到。慕言，怎么回事？顾先生，我们接到实名举报，北境系统涉嫌知识产权侵权，请配合调查。另外，沈女士已经申请撤销老宅抵押，初步材料显示，共有人签名存在疑点，需要进一步核对。我姐不会追究我的，她从小最疼我。提交相关材料的正是沈燕安女士。我姐不会追究我的，她从小最疼我。提交相关材料的正是沈燕安女士。顾先生，这东西还给你。娘，娘！侵权事件发生后，顾氏股价直线跳水，北极真正开发者冲上热搜第一，舆论彻底反转。苏然雪崩幸存者的人设翻车，被扒出当年是私自离队才遭遇雪崩。瑞丰愿意成立独立实验室，北京改名与否由你决定，研发权、管理权和最终署名权都归你。你不怕顾氏告我？顾此可以告，但他赢不了。4年前你第一次登记代码时，我就是正办律师。所以你早就知道？我只知道你把程序看得比命重，不知道你会把顾此也看得那么重。不会再有下一次。沈工的底层架构采用了个人加密逻辑，没有原始密钥，我们连修复漏洞都做不到。他带走了公司资料？没有，他只拿走了属于自己的东西。苏然那边的采访都撤了，可舆论压不住，有人扒出4年前真正参与研发的人只有沈明安。给他打电话。无法接通。打不通。去他住的地方。房子已经退租了。把所有东西都搬走了。只带走了衣服和父亲留下的相册、婚鞋、礼物，还有你送的东西，全留在储物间。顾此，我姐真要起诉我，律师函已经寄到公司了。你帮我解释，那份抵押协议是你让我签的。我让你替他签名了吗？可你明知道……你以为的，不代表是我做的。你还以为他不会撤授权，以为他不会分手，以为他永远都会等你。顾此，你也有今天。沈总，新系统为什么叫归航？因为所有预警的意义都是让人平安回家。念安，我们谈谈。顾总想谈侵权，联系我的律师就好。老宅已经恢复，16树也重新移植了。沈月的事，我没有替他干涉。谢谢。
雪景车我修好了。等北京成功，我们就结婚。以前的事是我做错了。顾总，你弄错了，苏冉只是你做出的一个选择，不是我们分开的原因。没有苏冉，也会有别的人和别的事。你选择骗我，选择让所有人瞒我，选择拿走我的署名，选择用老宅逼我替他担责。我可以补偿。不用了。那你想要什么？我已经拿回来了。工作、名字、老宅，还有不再被任何人左右的人生。你和他在一起了？与你无关。怎么会与我无关？我们5年，你才离开1个月。顾慈，5周年那天，我也以为5年很重要，可你用1天就告诉我，他什么都不是。顾总，监管结果出来了，事故责任确认是苏冉，公司涉嫌包庇，董事会要求您立刻辞职。天网数据链重构，标的30亿，拿下它，瑞丰就能取代顾氏。底层架构要求很高，容错率几乎为0，技术上没问题。归航系统做过极寒和深海模拟测试，数据模型完全匹配。技术从来不是唯一的门槛。看看这次的竞标对手，创图科技，法人代表顾慈，他带走了顾氏最核心的几个老技术员，又拿到了风投，不到3个月，他就拉起了一个新盘子。这场仗你要是觉得勉强，我可以换副总带队。不勉强。商场上谁挡我的路，我就撵过去。他是顾慈还是李慈，没有区别。3天后，荆州招标会，准备好见血。5年前，我们也想做一个国家级项目，那时候我们站在同一边，如今真的站上同一个赛场，却成了对手。沈总，天网项目的并发处理机制，归航用的是单向归分吧？海事局的数据聊随时会引发雪崩效应，单向逻辑撑不住。顾总的信息更新的太慢了，昨天下午，归航已经迭代成双向动态路流。你把算法推倒重来了？为了防一些喜欢偷看底牌的贼。请各竞标企业代表进入会场。念安，我会证明，在技术领域，我依然能与你并肩。太迟了，我的身边早就没有他的位置。创图的方案采用分布式高压阀门，遇到极端速率条时，系统会主动切断非核心节点，优先控制算力损耗，必要时舍弃局部，保全主干网络。瑞丰的沈总，你们采用全节点防御，理论上很完美，但算力负荷极大。你怎么证明归航不会崩溃？证明的方法很简单，耳听为虚，实战为实。我请求开发测试环境，创图负责攻击，瑞丰负责防守。测试时间10分钟，如果归航的官吏越过预警红线，我当场退赛。你疯了！他比谁都清楚真实压力意味着什么。同意测试，两位请准备。有把握吗？他最擅长的攻击路径，是我5年前亲手教的。测试环境连接完成，测试开始。
测试结束。他叔在以为我还停在5年前。别高兴得太早，海事局加了附加条款，强制联合开发，次级节点外包给创娱科技。顾此虽然它的断臂逻辑在边缘预算上有优势，官方不想浪费，要求你们做系统融协。你要是不愿意，我去交涉，大不了舍掉一部分利润。不用，送上门的免费劳力，为什么不用？让他做归航的外围浮出墙 ，API 权限握在我们手里，他翻不出浪。沈总监，这是创图的接口协议。开始对接口吧。接口融合失败。第4092号，你的接口层还残留着北京的旧变量调用，创图的系统识别不了它。那是我写下第1行代码时藏进去的彩蛋。季安，顾此，念安，你一直没删它。原来还有一角忘了清理。接口融合通过。不是没删，是垃圾太多，清理时漏了一角。沈念安，你非要把每一句话都变成刀子吗？我承认我做错了，我错把苏冉的依赖当成责任，我也错把你的包容当成了理所当然。可我已经付出了代价，故事没了，名声也毁了，我现在连靠近你都要靠这种卑微的联合竞标。5年的感情，你说当垃圾就当垃圾了？你的心到底是什么做的？顾此，你搞错了一件事。毁掉你的不是我，是你自己的贪心。你不是不会选，你只是每一样都想要。你既要苏冉的崇拜，又要我的付出。至于我的心是什么做的，我的心是一刀一刀自己缝好的。你该庆幸我现在只谈利益，否则你没有资格站在这里跟我说话。明天上午9点做最后的压力测试，迟到1分钟，我就以违约起诉创图。解决完了？解决了。他要是崩溃了，明天的测试怎么办？那是他的事。成年人连自己的情绪都管不好，就不配在这个行业活下去。压力测试运行正常。检测到外部未授权访问。沈总，有人正在利用未知后门窃取核心数据库，对方使用了多重跳板，追踪不到真实源头。这非标准的反复只有早期编码习惯，这个习惯我见过。不是我，这是苏冉改过的那版废弃参数留下的漏洞。他不是已经被进入行业了吗？黑市，他把底层废代码卖给了海外黑客组织，他们挑在联合测试防火墙最薄弱的时候，盗取海事局的核心数据。数据一旦泄露，所有人都要担责。切断外部网络。不行，现在切断。窃取进程会强行打包已经拿到的数据残块，强行中断核心库会直接崩溃。不能放跑，也不能硬断，只能瓮中捉鳖。好。你构建沙盒陷阱，我把他逼进去。收到。他还在换数据伪装。当前第3个2个跳板连接点刚生成，第3只小瞬间精准的锁定在对应键位。快点，顾慈！闭合。抓到了，真实源头在境外，证据已经自动提交网警。
结束了，胃像被突然攥住了。你早上没吃东西，又喝了冷咖啡，不劳顾总费心。聂安现在吃的药，我一直备着。天网系统的隐患已经排查完毕，创图的任务完成了。再见，沈总。顾慈，苏冉卖掉废代码，涉嫌出卖机密，王景已经拿到真实来源，他逃不掉。顺着这条线查下去，最好尽早他切割，免得再被他咬一口。我知道，证据我已经提交给警方了。这一刻，我终于确定，曾经裹挟我的风暴彻底停了。第一批研究员下午到岗，都是瑞丰研发部的骨干。以后这里由你说了算。好。有人约了今天送货？没有。沈念安女士的邮政快件，请签收。寄件人是谁？单子上没写。先拿进去。这不是普通快件，硬盘至少放了10年，先别通电。等等，沈建国，这是我父亲的印章。你确定？我不会认错。读取速度不对，里面有主动验证程序。双重加密，10年前这已经是军工级别，密码错一次，硬盘就会自动修饰化。父亲只是船舶控制工程师，他为什么会留下这种东西？你看这里，每个数字下面都画了同一个三角形。三角形？父亲手稿的最后一页也有这个符号，手稿在老宅，2组字符可能要拼在一起。地址给我，我去拿。我发给你，别动鼓里的其他东西，只拿手稿。明白。念安，老宅门锁着。那就等我过去。不用过来，里面有人。念安，是我。我来拿当年留在书房里的草稿。你碰过沈叔叔的手稿？你们在找沈叔叔的手稿，对吗？与你无关。我知道密钥。你凭什么知道？沈叔叔当年跑算图图，我帮过他。64位密钥的后半段是我生成的随机数，让我过去。只解锁，不碰其他文件。可以，前半段按手稿上的三角顺序读，我来报数。你确定？这串数我10年没忘。萨农，神话里用歌声引诱船只触礁的妖女。安全程序为什么取这个名字？离线打开。不对。哪里不对？因为这不是安全系统，它能远程劫持船舶动力。它不是让船失去信号，是直接接管推进、转向和停机权限。这套接口是10年前的民用航海标准。当时国内民船高度依赖外部定位，一旦激活，装载它的船都会失控。我父亲留下的究竟是后门还是证据？先查修改记录。核心控制模块被人主动删掉了，删除者是沈叔叔，他是在阻止萨伦运行。他发现有人利用研究成果制作后门，第一反应就是毁掉核心。为什么没有报警？因为对方先找到了他的家人。他删除代码是为了保护你和沈月，所以他被夏利收取过些项目。因为资助我读完大学的基金会就是萨伦背后的投资人之一，我也是后来才知道。你是什么时候知道基金会有问题的？大二，我查到资助款的去向，也找到了赛文项目。我想过报警，但我刚准备提交证据，他们就找到了我。他们说只要我声张，就把赛全部栽到沈叔叔头上。当时沈叔叔已经去世，没人能替他证明。所以你选择了沉默。是。沈叔叔去世后，我换了一个办法，我建立故事，研发北境，想把赛文留下的入口全部堵死。你想靠自己控制局面？对，我以为只要北境完成，就能反过来锁死他们。苏冉是什么时候进入故事的？血崩是真的，他受伤也是真的，但他康复以后主动联系了我。用的什么理由？基金会项目考察。我当时以为他只是需要一份工作。我没告诉你，是怕基金会发现你已经接近真相。我以为顺着他们才能保住你。所以你替我决定了该知道什么。把苏冉修改前后的版本叠加。这里它绕开的不是性能限制，它是在测试北境能否兼容塞云。不可能。你以为自己在造盾，他却让你替塞云配了钥匙。现在怎么办？
他们既然还想要赛伦，那就给他们一个真正的赛伦。父亲没有走完的路，由我来结束。顾慈那边的资产清算有结果了，他把创图全部专利低价打包卖给了瑞丰。他自己留了什么？只有一个技术顾问头衔。卖专利所得的现金，他一分没留。钱去了哪里？一个信托基金。受益人是谁？你。我没有签过任何文件。我知道，这是单向信托，5年后会自动转入你名下，平时也可以用于老宅和实验室的维护。他大概是想还你。迟到的申请比草都轻贱，他真正欠的是我父亲。检查时间快到了，走吧。轻微胃息炎，按时吃药就行。我知道了，先让医生处理。医生怎么说？没事。刚才是谁？创图的林健。顾慈昨晚进了急诊。什么原因？酒精中毒，引发胃出血，昨晚送来的。只是喝酒。他最近在服抗抑郁药，和酒精产生了反应。他在12楼。你希望我去看他？我不希望，但我不想你以后后悔。有些话现在说清最好。上去吧。娘，别动。明天的实际演练改到下午2点，你如果不能参加，就把控制台密钥交给林健。你真的连一句多余的话都想跟我说了吗？我们之间还有什么好说的？顾慈，伤害自己换取同情，很幼稚。我没有，我不是想让你同情，我只是真的睡不着。我一闭上眼，就会看见沈叔叔，他在海里一直往下沉，我游不过去，也抓不住他。每一次结局都一样，我手里明明抓着北极，可不管我怎么拉都拉不住他。娘，我真的撑不住了。撑不住也得撑。这件事已经不是你一个人的噩梦，因为萨伦已经动了。半小时前，海事局服务器遭到特大型流量攻击。攻击源呢？藏在多重跳板后面，但攻击指纹和10年前的测试数据完全一致。真的是赛罗。他们不准备等明天的实际测试了，他们要强行激活后门，劫持荆州港的货轮。目前有多少艘接入？327艘。他们要把这些船和船员全部变成谈判筹码。你当年敢帮我父亲做算力跑图，现在就给我从病床上起来。创图的接口只有你最熟悉，想赎罪就把他们锁在门外。先叫护士。来不及。实验室提前进入封锁模式，所有外网接口先断开。10年前的恩怨，今晚必须结束。外部总攻开始，切换反向路流。他们在换跳板。锁住了，目标点位全部确认，各组同步开展线索核追。相关涉案人员全部完成线索核追。这里是赛伦的全部证据，包括你自己的参与记录，全部。
后续调查期间，请配合限制出境。归航系统进入正式运行。归航正式纳入海事安全体系，开始长期监测。16树没能活下来，但父亲的手稿终于回家了。有些东西不必再带去下一段路。实验室的人说你今天搬家，所以派你来监督。派我来当苦力，顺便负责早餐。他们怎么不自己来？庆功宴喝多了，还没起床。最重的是那个，看出来了。他没有问我为什么扔掉它，也没有替任何人说话，分寸刚刚好。新址实验室的牌子下午到，要不要亲自挂？好。晚上想吃什么？桂花鱼吧。行，我定位置。姑娘拿好。谢谢。这一次是我买给自己的。5年前，我以为极光是浪漫的答案，后来才知道，答案从来不在远方，而在每一个清醒的选择里。答案也在每一次亲手缝补好的心里。极光会谢幕，但属于我的路才刚刚开始。